马女士。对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妈妈上班了，以后要是挤出的奶放到冰箱，需要不需要经过那热奶的那个把它热了再给孩子吃啊？Hello， 因为储存到冰箱里嘛。我觉得，那么母乳通常是身体的体温，所以因为宝宝他会喜欢比较温暖的温暖的奶，所以呢，妈妈要自己来决定是不是要热一下。我们不建议把把母乳放进微波炉，当然你可以把它放进热水里，把奶呢热一热，热到你想要的那个温度哈。